1984年，我国花3000万美金从澳大利亚买回一艘破船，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纷纷嘲笑，认为我们当了冤大头，花大价钱买了一堆破铜烂铁。可我国专家却在这艘破船运到国内后偷偷笑了起来。那么当年究竟发生了什么样的事儿？这艘破船又是什么呢？新中国成立后，我军在朝鲜战场患上了严重的火力不足恐惧症，而后周总理就开始对海外学者发出了归国邀请，为的就是打造出我们自己的宝剑。那时的中国虽然也有海陆空三军，但除了陆军实力强劲以外，其他2个军几乎形同虚设。战斗机都是国民党留下的，海军更是凄惨，一艘驱逐舰都没。解放海南的时候，我军做的还是木帆船。1954年时，刚经历完抗美援朝的国内经济并不算很好，但也不能让海军的发展止步不前。于是，毛主席硬着头皮下令，从苏联买了4艘驱逐舰回来，填补海军。可光有驱逐舰也不够，航空母舰才是现代海洋作战必不可缺的武器。依靠航母，海军可以在远离陆地的情况下，仅凭自身补给装备对敌方进行多重打击。所以，拥有航母的数量更是一个国家综合国力的象征。二战时期，航空母舰开始频繁出现在人们的视野中，最先引起人们注意的当属珍珠港事件。整个二战期间，航空母舰在海军作战中均起到决定性作用。无论中途岛海战还是整场战役中，美日双方自始至终未曾见面的珊瑚海海战，其中起到最关键作用的都是航空母舰。美国甚至为此专门组成一支航母编队。二战结束后，各国意识到航母会成为未来海军作战的主角，于是海军成为了各国主要的军事发展对象。到了20世纪50年代，世界各国纷纷步入航母数量在精不在多的阶段。虽然数量不像之前那么多了，但性能和攻击力度都比之前更强，载机数量也更多了。1961年11月25号，美国核动力航空母舰企业号正式建成服役。核动力航母企业号的续航能力是常规航母的50倍，这就意味着它可以拥有更高的海洋作战能力和巡航执勤能力。之后的尼米兹级航空母舰续航能力甚至达到了企业号的2倍。然而就在美国不断升级航空母舰的时候，我国还没有一艘自己的航母。这让海军十分着急，因为这些技术事关机密，他国几乎不可能透露。直到1985年，一艘名叫墨尔本号的破船被牵引进广州黄埔船厂，我国才终于有了研究对象。那么当时到底发生了什么故事呢？1949年，澳大利亚海军花费900万美金向英国皇家海军购买了一艘闲置航母。这艘航母名叫庄严号，是英国皇家海军巨人级航母。原本庄严号是为战时应急而建造，但当它建成时，战争已经结束，庄严号也就被彻底闲置。对于庄严号的安排，英国海军也很头疼。当时英国军费大幅度缩减，一艘航母的保养费用并不是小数目，但要彻底将它废置，英国海军还没富裕到那种程度。这时澳大利亚找上了门。澳大利亚虽然是岛国，但他们的海军实力却一直让人诟病。引入一艘航母对澳大利亚海军十分有必要，可从头建造航母实在太贵了，能买艘航母改装所需的成本更低，也能更快编入海军队列。1949年，澳大利亚海军以900万美金的价格引入庄严号，并为它改名为墨尔本号。对于这艘难得的航母，澳大利亚海军恨不得把所有的先进武器都给它装上，他们还专门往航母上配了3个中队的战机。1956年5月，墨尔本号驶入澳大利亚悉尼港，正式加入澳大利亚海军编制。在港口等待的澳洲人民为墨尔本号的到来欢呼雀跃。然而此刻他们还不知道，在不久后的将来，墨尔本号会为澳大利亚带来多大的灾难。在1982年墨尔本号退役时，全澳洲无论是平民还是军队，无不拍手叫好。甚至刚被闲置，澳大利亚海军就迫不及待把它所有的设备拆得干干净净。墨尔本号究竟做了什么事儿，竟让澳大利亚人对它如此厌恶呢？1969年6月3号，澳大利亚航母墨尔本惹了个大祸，美国伊文斯号驱逐舰被它撞沉，舰上美军全部遇难。当时美国海军正在与澳大利亚海军进行联合演习，
美军将领得到消息后，只觉得后背一阵发凉，当即宣布取消所有与澳大利亚有关的军事演习。而这也不是墨尔本号第一次闯祸了。起初，墨尔本号加入澳大利亚海军编制时，澳大利亚全国都十分兴奋。可在1957年，墨尔本号撞上了兰卡号战舰，好在战舰都在港口，2艘战舰都没受到什么损害，海军也没把这件事儿放在心上。却不想之后墨尔本号出的事故越来越多。1964年2月10号，墨尔本号撞上自己的护航战舰航海者号，航海者号被撞成2半，舰上74名官兵全部遇难。甚至有一次，他撞上一艘装满乘客的客轮，很多家庭都因此家破人亡。频发的事故导致澳大利亚人民对墨尔本号十分怨恨，一度认为这是不祥之物，请求政府把这艘霉运航母快点处理掉。而澳大利亚的海军对此也很是无奈。可航母对海军实在太过重要，即使有再多不满，他们也只能忍耐。直到1979年8月22号，墨尔本号在太平洋行驶时，装在支架顶部的雷达罩突然掉落，导致最新型的雷达系统缺少了最重要的组成部分，而且掉入太平洋后再也找不回来了。这让澳大利亚海军也彻底对墨尔本号寒了心。于是，在1982年，澳大利亚政府正式宣布将墨尔本号彻底闲置。命令刚出，澳大利亚海军就迫不及待登上航母，把上面的武装设备全部拆得干干净净，只留下一个空壳。此时的澳洲政府也陷入了和英国当年一样的沉思，可我国专家却十分激动，得知消息后立刻就向中央上报了。1985年，我国向澳大利亚提出想要购买墨尔本号，不想澳洲政府却狮子大开口，直接要3000万美金。当年他们向英国买下墨尔本号也只花了900万，但航母要紧，就算是借也得把航母拿下。消息传出后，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纷纷嘲笑我国是冤大头，可我国海军的研究人员却不以为意，不断催促交接人员赶快拉到国内。因为之所以要不惜代价买下墨尔本号，是希望通过拆解分析得到那些高端技术，好研究我们自己的航母。而其中最有意思的是，当海军的那些专家发现上面的蒸汽弹射装置还没被拆除时，直接兴奋地尖叫了起来。因为这项技术可是西方各国都不会透露的核心技术，关乎到舰载机能否起飞，所以我们的海军专家才会在私底下偷笑，认为这笔买卖不但没亏，反倒是赚大了。2012年9月25号，我国第一艘航空母舰辽宁号正式下水服役，而明眼人都知道，这艘辽宁号所采用的蒸汽弹射技术，正是在墨尔本号的基础上改进的。而随着一个突破口的打开，我国的航母研发技术开始越加成熟，就连美国独有的电磁弹射技术，我国也给研究出来了。如今我国已经拥有3艘航母，虽然不及美国的11艘航母多，但也是全世界拥有航母最多的国家之一了。